小鸡。老公，你觉得家花香还是野花香啊？老婆，你这不是在夸我吗？那肯定是家花香。那你告诉我野花啥味道啊？别人家的，我咋知道？你没尝过野花，你怎么知道家花比野花香？媳妇，其实有那个贼心，也没有那个贼胆。啊？你还有这个贼心？媳妇，媳妇。媳妇，这次不敢了，媳妇，媳妇，好，轻点，轻点，媳妇。